国语有声善书。无极皇母唤醒天津 AI 诵经快板修持。上香赞，炉烟起转，无极先天，瑞霭祥云变大千，道气永悠然，唤醒儿女，勤诵正良缘。归命无极太上皇母大天尊，归命无极太上皇母大天尊，归命无极太上皇母大天尊。净水赞，先天真水，遍洒尘埃，净洗灵台道过灾，智慧顿明开，天经勤诵，处处及蓬莱。归命无极太上皇母大天尊，归命无极太上皇母大天尊，归命无极太上皇母大天尊。静心真言，灵台清净，灵府集中，灵智发现，灵心感通。归命无极太上皇母大天尊，归命无极太上皇母大天尊，归命无极太上皇母大天尊。净口真言，口齿清净，口气芬芳，口舌无垢，口德昭彰。归命无极太上皇母大天尊，归命无极太上皇母大天尊，归命无极太上皇母大天尊。净身真言，躯体清净，躯壳无尘，躯节无秽，三业堪贞。归命无极太上皇母大天尊，归命无极太上皇母大天尊，归命无极太上皇母大天尊。开经赞，天地之母，无极至尊，先天一气化元元，醒众元灵，善性长存，早日返家园。归命无极太上皇母大天尊，归命无极太上皇母大天尊，归命无极太上皇母大天尊。恭送无极皇母唤醒天经。太上皇母曰：鸿蒙有正气，孕育众元灵，九六已成数，生生不息停，投入凡间地，附体已成形。人初性本善，习善得方心，习恶而成孽，业障难凋零。天父存大义，地在更多情，人在天地间，万物最精灵。天地人三才，元灵永不灭，灵性本光明，天地可同参，日月可同光。人身最宝贵，贵在要之修，修真七反仆，返本更还原。人身本难得，东土更难生，人身今已得，东土今已生。修身与养性，为人之大本。人生不过几春秋，生死循环永不休，欲脱轮回应早觉。认真养性好身修，正心诚意为根本，忠孝两全属与酬，廉洁之风勤恪守，浩然正气贯神州，信义奉行其敬仰，和平相处免忧愁。娘金唤醒诸儿女，大道勤修愿可酬，皆是元灵来降世，同胞相爱热悠悠。德者为君贤为臣，君师德政服人民，北辰居位众星拱，富国强兵日日新，君正臣忠能治国，风调与顺庆年丰，是农工股民安热，天下太平尽大同，父恩母德参天地，忤逆双亲不孝人，兄弟之情如手足，心存友爱是良民，夫妻情爱应敦守，夫唱妇随热频频，须知妯娌应和睦，姐妹之情本是亲，人伦既旧守纲常，惜圣惜贤愿可长。只要艰辛修大道，归回无极上天堂，心猿意马应所住，戒杀好生养命长，六欲七情均不染，谦谦君子有余光，明心见性灵台净，富贵不淫志可扬，色相皆空心不二，贫穷常热道康庄，须知酒色与荒赌，一世英名尽渺茫，深远迷途灾祸灭，心亲正道福无疆，无形功德应多积，不老精神练有方，修己度人堪作范，济贫恤困好心肠，治国治家应得发，人心团结力增强，无为之志生平现，四海咸归国运昌。既然入世人身得，孝道周全众所亲，归真任礼慈悲愿，残灵度尽体天心，上报四重荣父母，下济三途苦伦臣，超仙因祖修因志，门楣光耀有佳音，纲常伦理兼为德，流传万世至于今，持志奉行无懈怠，自是为人之宝珍，五常伦理能尊奉，人道堪称有奠基，善愿不失行博爱，超凡入圣愿堪齐，行人履亦应功绩，地道精神好护持，内圣外王有成果，勤修天道莫迟疑，人性本来皆至善，须知学善学无为，人身主宰由心作，心正无邪道不离，原明天性修而悟，清净自能性不移，性命双修成不老，参玄悟道正当时，皇母说法万灵向前，无始经典唤醒万千，鸿蒙混沌一气精灵，乾坤始殿分判阴阳，五行六合悟性端方，人本灵子造化消长，天堂有路地狱无门，为修为悟大道康庄，道玄微妙寒罗无疆，修行内外直指真章，挂摇河落数理深藏，性命演化道气明光，人身假体
一旦无常，万象皆空，何贪名利，制造是非，身外之物，难得常随，不如悟道，任理修真，精神不昧，下练玄功，发挥善性，地久天长，归真境界，无量寿缘，白驹过隙，光阴不多，人生若寄，短暂浮游，生老病死，轮回不休，皆由心造，贪恋奢华，业障堪接，凡夫俗子，不知修真，沉沦苦海，难脱凡尘，轮回历劫，无法保身，一朝坠落，难再为人，应有善觉，借假修真，道境不远，灵山在临，存诚去望，认清真权，一心清净，扫除情缘，删除五蕴，修道为先，双修性命，灵气其间，心神安泰，智慧俱全，超凡入圣，成佛成仙，学道必修精气神，三元养固可成真，肃清百垢灵台净，极热逍遥自在身，身在凡尘尘不染，心离世俗俗难侵，不被情缘而乱至，勿因财物以迷心，阴阳二气应调和，心中智慧永无离，色相皆空修本性，俗缘尽了上瑶池，娘金唤醒众元灵，切勿沉迷梦未醒，苦海茫茫何处是，回头彼岸即天庭，迷途茫茫最难清，世事沧桑几变更，生死关门能得脱，轮回路上免提名，不修大道劫难平，不入玄门悟一生，欲脱迷途应早悟，修持心性两光明，极热天堂是故乡，世人不是道康庄，沉迷名利甘离苦，未醒黄粱困一长，再三唤醒众迷儿，修道修身切莫迟，娘倚门驴常驻望，灵光炼就返瑶池，人生短暂似浮游，切勿沉迷热未休，借假修真应及早，归回无极愿堪愁，出迷入悟好修持，脱俗超凡电道机，下练法身存本性，勤修真理智无疑，天经句句唤迷儿，早觉黄粱莫再迟，劝尔世人应醒悟，奉行信受福常随，由来祸福本无门，善者光明恶者昏，无极天经金降世，大开普渡整圆圆，无极天经唤醒元灵，勤修大道果正瑶经，无极天经前诵无停，仙神感应德业留心，无极天经信受奉行，皈依皇母灵性光明，无极天经感化民生，普施得正四海咸亨，无极天经皇母心情，唤醒浪子为国忠贞，无极天经愿尔众生行功立德一致虔诚，无极天经化解纷争干戈永袭，世界太平，无极天经前诵书成，消灾解厄鬼怪忘形，无极天经文艺表明神光护体，武器腾腾，无极天经包罗太清，前求福寿庇佑长生，无极天经真理阐明修成正果，地府除名，无极天经朗诵神吟，三界侍卫魂魄无惊，无极天经普告万灵回向正道，功果雷鸣，无极天经句句分明，皇母有命搜捕邪经，无极天经庇佑众生受持万变却病延龄，无极天经保护元灵祈求冥福拔度超生，无极天经元亨利贞虔诚祷告进口天丁，无极天经感化群生修持内外榜上提名，无极天经修履并行会气氛散五脏玄明，无极天经应变无停驱邪除煞内外澄清，无极天经化育群英大开普渡惠及幽冥，无极天经受益文恒昭彰报应善恶分明，回向真言至心忏悔确守纲常三从四德光大发扬勤修大道迈向康庄齐登极热以为母娘，归命无极太上皇母大天尊，归命无极太上皇母大天尊，归命无极太上皇母大天尊。完经赞天经降世唤醒迷儿，元灵学道悟玄机，开窍自然知，母亦无私，恩光普照师，归命无极太上皇母大天尊，归命无极太上皇母大天尊，归命无极太上皇母大天尊。